你是不是想要搬家吧？凶手都还没找到，办什么去？看江正明，一定跟他有关系。你让我上去。到底要控制我们到什么时候？你如果想要改变舆论的风向，小心自把火烧到你自己身上。我才不管呢！请问有看到我女儿吗？英文有吗？没有哎。请问你认识江正明吗？你认识这个小女孩吗？那你认识这个小女孩吗？我是小女孩的爸爸。每周日晚间10点，请收看华视频道《亲爱坏蛋》。